好，再来看到的是在马来西亚新山地区有一个村落，当地村民的年龄层比较高，而且往往基于交通还有经费等因素，生病了很少看医生。慈济仁医会最近就与当地的医学院合作，到村子里头举办免费的健康检查，安住长辈们的心。马来西亚慈济仁医会与新山纽卡斯尔医学院师生合作，一起来到当地的碧兰东华仁新村举办健检活动，帮忙那些村民筛检三高的问题，其二就是骨髓乳房检查，第三就是子宫颈检查，方便我们不用就去搭车啊，去等啊，然后等半天啊，还要付钱啊，还是这样，我就是很感恩。因为我们新村的话也面临一些就是老龄化的这个村民，因为很多老人家会担心一些费用的问题，我们慈济的到来是这个免费来做慈善，而且他们不需要舟车劳累，要搭德士啊去到这个政府医院啊。42人的医护团队加上56位志工的庞大阵容，几乎以1:1的人力服务村民，甚至还有网检的行程，这样的热情吸引了当地市议员陈珊珊的注意。他的脚的那个发炎啊，其实已经发炎入骨了，然后接下来就是看到他血压蛮高的，那他又没有药吃，觉得我们要马上配药给他。我看到我们的慈济的医师非常的认真，那么很仔细的检查这个病人，那么我觉得这个是让我非常感动的，我也希望慈济一直延续这样的这个精神。志工造福乡里不遗余力，也成为医学院学生最好的榜样。台新闻马来西亚报道。